注意看，这个女人一跃而下，跳进了99度的湖水中。她缓慢地向火星战舰走去，似乎受到某种指引，她直接来到了指挥舱，拧开开关，舱门大门被打开，里面有一个神秘的能量罩，似乎藏着什么东西。随后，她一个无意识抬手，冒出一个操作台，她仅凭感觉就输入了正确密码。随后，能量罩被打开，里面居然有一个机械战衣，她感到很亲切，仿佛这就是她的东西。随后，她将战衣带到了家中，希望医生能帮她装上，但遭到了医生的拒绝。不希望阿丽塔再次卷入无休止的纷争，她很是愤怒，只想靠这个找到曾经的自己。叛逆期的阿丽塔一怒之下，偷偷来到了赏金猎人的殿堂，申请成为了一名赏金猎人，这也是医生最不愿意看到的。随后，在雨果的陪伴下，他们来到了赏金猎人聚会的酒馆。他号召所有赏金猎人一起联手去对付格鲁伊。众人看到这么一个小姑娘，只是嘲笑她。旁边的赏金猎人扎潘更是对她冷嘲热讽。随即，两人还动起手来，扎潘更是拿出大马士革刀。但很快被阿丽塔狠狠教育了一顿。随后，他又和酒馆内的其他人打斗起来。战斗力强悍的他，没人是他的对手，将这些人一个个打败，踢出酒馆。而就在这时，医生赶了过来。可话音刚落，格鲁伊突然冒了出来，其他猎人见状瞬间怂地躲开了，只有那条小狗站在眼前。可结果就被格鲁伊残忍杀害了，这也彻底激怒了阿丽塔。他用小狗的血液涂在脸上，这是象征着杀戮的图腾。格鲁伊随即跳入地下世纪，阿丽塔跟随其后。格鲁伊利用强悍的神力，始终处于战斗上风。阿丽塔没多久就受伤了，显然格鲁伊已经进行了升级，但阿丽塔不肯放弃。面对强敌，他的身体被其大卸八块。就算如此，他也要坚持下去。这时，他回想起了曾经训练的动作，就算被格鲁伊抓住，他也毫不放弃，用单手支撑半个身体，爆发出强大的战斗力。一拳打中对方的眼睛。危急关头，医生拿着火箭锤赶了过来，几人协力拯救了阿丽塔。回到家后的医生给他换上了原本属于他的火星战甲躯体，战甲与阿丽塔身体完美融合，他的百年记忆也就此唤醒，开心的在城市中飞檐走壁，并找到了雨果分享这一事情。他抚摸着阿丽塔的身体，两人感情得到升温，相拥一起。被爱冲昏的阿丽塔经常去找雨果，甚至得知雨果在凑钱去撒冷，他毫不犹豫地将自己体内的心脏掏了出来，让他去卖。雨果看到他傻乎乎的样子也愣住了，并拒绝了他的想法。与此同时，老黑也找到了雨果，希望他能利用机会干掉阿丽塔，这样你就可以实现前往撒冷的梦想。但雨果什么也没说。随后，雨果鼓动阿丽塔参加机动球大赛，只要获得冠军就可以前往撒冷。他还为自己标记上曾经的战斗标志99号。殊不知危险也即将来临，老黑这边找到一批猎杀者，计划在赛场上谋杀阿丽塔。与此同时，雨果找到之前一起拆卸别人机械的同伴，告诉他们自己要退出，不能再干这种事情了。双方随即争论起来。而就在这时，赏金猎人扎潘也冒了出来，杀害了雨果的好友，并嫁祸给了雨果。他深知自己打不过对方，趁机释放出一个烟雾弹，四处躲避了起来。另一边，机动球赛事即将开始，